好，你要买房子吗？我们来看看房地产的景气到底好不好。这个928的档期刚刚开始，不管是建商、代销业者都说这个房地产卖得不错，卖得非常好。但是呢，到底数字如何？我们继续就来看各项的指标，让景气自己来说话。气派的大厅，新古典的奢华装潢。两年前这个工业住宅案才刚推出，每坪就开价65到70万元，只是没想到根本没卖完，现在竟然改个名字重新开卖，还狂打南港建案只要4字头，每坪整整掉了快30万元。南港的工业住宅案当时开价每坪65到70万，现在只要4字头。而我后面的这个豪宅案也因为市况不好，土地含建造重新拍卖，接下来准备要重新再推中小坪数产品再出发。打包改名重新卖，在房产界屡见不鲜，而景气差连带的房市也受到影响。光是台北市9月建物买卖已转动数就下滑了15.71%。当然，它往下修的幅度还是会很缓慢的，但是呢，这个趋势一旦启动之后，它很难停下来。资金通缩必然带到物价上涨以及通货膨胀的这种压力，那最能够保值抗跌的就是不动产。尽管房仲看好928档期，但大型公股行库倒是不看好，因为央行连续5季维持利率不变，房市也提前吹起了升息潮，几乎都2%起跳。第4季房市乐不乐观？数字会说话。中央新闻张凯良、詹志明台北采访报道。